啊，你资格不够的，我们要审查的，要讲资格的，不是随便来送的啊。那你有什么资格呢？你跟我这资格就是告诉你，你不能来送，这就是我跟你说的资格，听得懂听不懂？现在让你回家。我不知道啊。回家。啊，好。你不懂事不识字吗？达成协议，自然会让他们卸货。什么协议啦？达成协议，自然会让他们卸货。你说了算吗？你先回去。我买的东西凭什么不让卸了？你不要我讨厌，我不回答你为什么不卸货。我们又没什么权利，你那谁有这个权利啊？谁让你们拦着的啦？啊，拦东西你们有权利的，给居民解释你们没权利的。你想干什么？我让你话说清楚。你想干什么？我让你把话说清楚。我告诉你，你想干什么？